而且这一类人最可恨的点在于什么地方啊？他会和你玩，但不会给你结果。第二个类型其实更多的是我们可以把他们理解为什么呢？偏向于理性，不太愿意去替对方考虑，更多关注自己的感受想法。这一类女生呢，我觉得可能她多见于比如说有一些我们讲叫绿茶，或者说主播等等一系列，都可能会在这些人群里去找到类似于这样的人。那这样的人呢，他往往是带有一个很强的主观的一个目标的。比如说他相对来讲比较现实，你跟他的聊天过程中，你会发现他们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在于其实没那么重视感情和缺安全感。他对于比如说情绪价值这一套，对于撩人的话术这一套，或者说我们说的去满足他的感情层面的东西来讲，他其实不太在乎这种感情这个层面的东西，他更在乎的一些东西是一些实际层面的利益层面的一些东西。他其实更在乎的是他自己的目标和想法，比如说他圈大哥的园子，比如说他通过自己上位啊这种东西。就这种女生，她是我们讲的第二种类型。还有一个特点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什么呢？其实这一类人很喜欢拉扯套路聊天手法吧，很容易让人去上头，喜欢玩弄可得性。你可以叫她就是段位比较高的一些女孩吧，或者说叫她套路比较深的一个女孩。其实对这种人来讲的话，她其实需求也挺简单的，她有一个恒定的需求和核心的需求，你只要找到和满足她这个恒定和核心的需求，其实就可以了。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高段位。因为其实我个人认为的话，女人在社交层面真正能够叫高段位的其实非常少，我觉得普通人基本不可能接触得到。大概率这种人他身边围绕的男性都是一些我们口中的大哥呀，或者说很有钱的一些老板啊，这些人可能会比较多一点。但你要说朋友组局搭讪之类的，其实你很难去加到这样的一个女生，你遇不到他们啊。不是说你遇不到他们，是你很难加到他们，或者说他们身边的圈子相对来讲就是比较的封闭，或者说比较小。当然今天我们也不是讲这种高段位的，也就是讲这种有一点段位的，他们偏理性。类似于这一类人的话，你们有没有在比如说大街上或者在软件上看到一些特别好看的那种类型？他大概率就是这一类人。这一次其实更多的是理性的考虑，有拉扯，有博弈有一些可得性的玩弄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可得性这个东西是什么呢？非常简单的一个粗暴的一个理解，就是很多女生会给你一种若即若离的感觉，就好像你努力就能把她追到，但是你真的去努力了之后，你又得不到。那把自己的可得性一会儿感觉很容易得到，一会儿感觉不那么容易得到的东西就叫可得性。那玩弄可得性其实是一种技术操作那这个是我们很早之前就讲过的。那第二类女生，我们这是上一类女生嘛，她是不会玩弄可得性这些东西的，她其实更吃真诚那一套，对不对？那第二类的话，其实她更多的就是有理性的考虑，喜欢拉扯喜欢博弈，她甚至是会故意的去享受暧昧的过程，或者这件事情本身带给自己的好处。而且这类女生有一个特点，就是她会立人设，会钓到鱼什么的。大家要搞清楚这一类人一定不是靠聊天技术和感情能搞定的，这是我想说的。如果有个导师跑过来告诉你说什么呢？说这个东西你可以靠学习，可以靠怎么样去改掉这个点，其实他是不可能的。这一类人他往往不吃感情那一套，因为上一类人他是很吃感情这一套。那这一类人他其实不太吃感情这一套，特别是有的小时候成长环境童年成长环境不是那么幸福，或者有过创伤的人，其实他对比感性的需求是往往大于理性，甚至比你们理解的理性要高很多倍的。但对于有些童年幸福被爱过也知道怎么去爱别人的人来讲的话，他其实不太在乎你所谓的感情层面的东西，因为他可能甚至都会觉得感情这个东西都是假的，都是搞笑的，他是选择不相信任何人的这样一个态度的。而且这一类人最可恨的点在于什么地方他会和你玩，但不会给你结果。那他为什么陪你玩呢？他陪你玩的原因是因为锻炼自己的社交能力和技巧。我说的比较难听就打发他时间的一个工具人罢了。但你可能会觉得我对这个女人很重要，这个女人再给我机会，他会一直玩弄可得性的。我觉得就这种人的话，除非是你跟你玩不好玩了，或者跟你玩一点意思都没有了。这第二种人他相对来讲有点像什么呢？在第一个阶段发展过来的那种感觉，从最开始的满满恋爱脑，相信感情，他发现这个东西好像靠别人靠不住，他就会慢慢的演化成这种类型。因为第一种大家一开始对感情这个东西处于懵懂的状态的时候，其实是相对来讲比较天真的，比较愿意相信感情这个东西的。但是如果一旦被伤害过几次醒悟了他其实就很有可能转变成第二种人。第一种人你把他加上之后，你可能就需要认真跟他聊，给他走心的感觉，给他陪伴的感觉，给他恋爱的感觉比如说满足他的安全感问题，满足他的内心的一些小想法，跟他的窗口需求达到匹配。
那这个时候你可能没那么帅，没那么有钱，那都是 OK 的，因为对他来说，帅和钱这个东西，你只要不太差劲就行。那第二种人的话，其实我觉得他还是有第一种的影子的，只是这个情感诉求占比非常小，以至于这一类人一定不是靠聊天技术和感情的方面能搞定的。所以这一类人呢，相对来讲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二类人，偏向于会玩、懂男人、比较现实。